今天我们来聊聊台湾最可怕的10种禁止食物。据说吃过其中3种还能安然无恙，就算你命大。其中第1名更被称为人类死神，毒性比砒霜还强上100倍。可怕的是，你可能每天都在吃它。现在就让我们来看看这死亡名单里都有什么恐怖的东西吧。第10名，发芽的马铃薯。你可能不知道，厨房里最频繁的马铃薯，一旦发芽就变成暗藏杀机的毒药。很多人以为挖掉芽眼继续吃没问题，但事实上，发芽的马铃薯全身都含有剧毒物质龙葵碱，它无色无味，高温煮也不容易完全破坏。如果不慎吃下过量的龙葵碱，半小时到几小时内就会出现恶心、呕吐、腹痛、腹泻，接着冒冷汗、四肢无力，更严重时神经中毒，出现头昏、呼吸困难，甚至痉挛休克。根据专家研究，成人摄入3到6毫克的龙葵碱就可能致命。一颗发青发芽的马铃薯，毒素浓度可能飙升正常的5-6倍，吃下几颗就足以要人命。曾有偏远地区发生误食发芽马铃薯导致集体中毒的悲剧，全村多人出现严重腹泻和神志不清，最后甚至夺走了宝贵的生命。尽管马铃薯是常见主食，但发芽或变绿的马铃薯已被列为禁止食用的危险食物之一。千万记住，宁愿浪费一颗马铃薯，也不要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。第9名，鱼的苦胆。鱼胆，有人迷信土方，认为吞食鱼的苦胆可以明目清火。然而，这种做法简直是在拿生命当赌注。鱼胆中蕴含剧毒的胆汁毒素，例如乙醇、硫酸酯钠，无论生吞还是久泡、煮熟，毒性都不减。它专门破坏人的肝肾等脏器，目前没有特效解毒剂。民间曾有悲剧，一名中年男子听信偏方，吞下一颗生炒鱼胆，想治疗眼疾，结果几小时内剧烈呕吐、腹痛，急性肝肾衰竭，被紧急送进加护病房洗肾。即使医生全力抢救，他还是险些丧命，最后落下永久肾功能损伤。医学报告指出，成年人误服1颗2斤重鱼的胆囊就可中毒，连续吞2颗甚至可能致死。鱼胆毒素耐高温，又不怕酒精，传统中医虽偶尔入药，但仅限外敷，正常人千万不可乱吃。有统计显示，每年都有多人因吞鱼胆而中毒，其中不少人不治身亡或严重损伤肝肾功能。所以奉劝大家别再相信鱼胆能治百病的谣言了。鱼的苦胆其实是剧毒的夺命胆，早已被列入禁止食用的黑名单。生命只有一次，切勿拿身体开玩笑。第8名，野外剧毒植物，误食曼陀罗等。大自然中潜伏着一些外表无害却剧毒无比的植物，一旦误食，后果不堪设想。最近发生在屏东雾台乡的一起事件，就让人后怕不已。5位好朋友上山到旧好茶部落游玩，他们想采一种野菜假酸浆来包传统美食阿柏，不料却误摘了外形相似的大花曼陀罗叶子来用餐。大花曼陀罗是一种致幻剧毒植物，含有东莨菪碱、阿托品等生物碱。当晚5人用这毒液入菜后不久，全都陆续出现严重中毒症状，先是口干舌燥、心跳加速，接着眼花缭乱、胡言乱语，甚至有人开始幻觉看见可怕的魔神仔、小鬼魅。其中3人症状特别严重，逐渐出现意识不清和肌肉瘫软。幸好他们及时发出求救讯号，救援人员连夜将中毒者从山区吊挂送医，经过1整夜的输液解毒治疗，所幸5条人命终于捡回1条。医生指出，大花曼陀罗的毒性会作用在副交感神经，严重时可能导致呼吸衰竭甚至死亡。这已是当地2个月内第2起误食曼陀罗中毒事件，可见毒草误食的风险多么高。除了曼陀罗，台湾常见的姑婆芋，外观像芋头，含草酸钙和氰化物，以及一些野生毒蘑菇等，都曾引发中毒案例。卫生单位早已3令5申，不采、不食、不送人，不明野菜野菇，是保命铁则。大自然赠予的野菜美味固然诱人，但一叶错，满盘皆危险。在野外千万要睁大眼睛辨认植物，再贪嘴都不要乱尝不认识的叶子，否则后果可能比你想象的还要严重100倍。第7名，
织纹毒螺。海边捡到一颗小海螺，你能想象它可能是一粒夺命毒丸吗？织纹螺就是这么一种看似无害却极度危险的海螺。这种小螺壳常见有美丽的花纹，又称海丝螺或橡子螺，在台湾及周边海域时有发现。别看它个头小小一颗，体内却含有和河豚一样的河豚毒素。曾经在2011年发生过一起骇人听闻的中毒事件，6名渔工在海上作业时煮食了几颗不知名的小海螺，没想到饭后不久，全员出现剧烈中毒反应，麻木、呕吐、四肢瘫软，甚至呼吸困难倒地。其中2人因来不及送医，不幸身亡，另4人才勉强捡回一命。事后专家检验，元凶正是他们吃下的橡子织纹螺。这小东西体内神经毒之强，真是一颗就能要人命。教授研究发现，织纹螺是肉食性，它们会捕食带毒的河豚或含毒藻类，结果把剧毒累积在自己体内。螺的肉有毒，内脏更毒，吃2到3颗人就中招，吃上10几颗几乎必死无疑。而且这种河豚毒素无色无味，煮熟、日晒、腌制都无法消灭，现代医学也没有解毒的血清，一旦误食中毒，只能支持性治疗，死亡率接近50%。许多不了解的人看到漂亮的小螺还以为是海味，其实早在中国大陆多个沿海城市，政府就明令禁止销售和食用织纹螺，一颗小小螺足以让人瞬间丢掉性命。在台湾，食品卫监单位也屡次发布警示，提醒民众绝对不要随意采捕和品尝来路不明的海螺。爱海鲜也要长知识，否则一时的大意贪吃。第6名，福寿螺，广东驻雪线虫宿主。说到福寿螺，许多人想到的是田间常见的大型蜗牛。没错，这原产南美的淡水螺曾被引进台湾养殖，结果逃逸成灾。但你可能不知道，福寿螺不仅是农田害虫，更是可怕的人体寄生虫宿主。它体内常寄生着成千上万条广东驻雪线虫幼虫，平均每只螺就可能带有3000到6000条寄生虫。如果能吃下未煮熟的福寿螺或蜗牛，就等于吞下一堆可怕的寄生虫卵。幼虫会在人体内钻来钻去，特别喜欢钻进人的大脑和脊髓，引发嗜酸性脑膜脑炎。症状包括剧烈头痛、颈部僵硬、发烧、恶心，严重时出现昏迷、瘫痪，甚至死亡。2018年3月，台湾南部某工厂的9名泰国籍劳工就因捕捉工厂附近的福寿螺来料理而酿祸，他们有人竟然生吃，或只简单炒一下就下肚。几天后，6人接连高烧剧痛，景象强直送医，有5人确诊感染，广东驻雪线虫全数住院治疗。好在及时使用了驱虫药才救回一命。这些患者中有人视力受损，有人留下神经后遗症，教训十分惨痛。其实早在20多年前，台湾就陆续有本地居民和外籍人士因误食福寿螺导致脑膜炎的病例。政府明令禁止生食任何螺类和蜗牛类，并加强管理餐饮业不可用福寿螺冒充食材。例如有黑心商人拿福寿螺肉混充田螺来做螺蛳粉、炒螺肉，吃了就可能中标。现在你该明白，路边那些看起来肥美的田螺、蜗牛，其实是脑吃脑的恐怖生物。再想想那恶心的画面，成百上千条虫子在你脑子里钻动，实在令人头皮发麻。千万记得，不论多饿、多好奇，别随便吃来路不明的螺。就算要尝田螺河蚌，也一定要充分煮熟，高温杀菌。对付福寿螺这种寄生虫炸弹，唯一安全的做法就是敬而远之。第5名，野生毒蘑菇。雨后春笋般冒出的野生蘑菇，看似鲜美，其实有些是夺命的隐形杀手。台湾的山林中已知至少29种有毒蘑菇，包括致幻的和致命的各种品种。在1986年至2023年间，毒物中心统计全台共记录了282起蘑菇中毒求助事件，平均每年有7-8个人误食毒菇送医。幸运的是，过去几十年来，台湾尚未出现本地毒菇致死的官方病例，大多数中毒者仅经历呕吐、腹泻等剧烈肠胃症状，但这绝不代表毒菇无害。要知道，有些剧毒菌类在国外夺命无数，
例如毒性最强的几种鹅膏菌，俗称死亡天使等，哪怕只吃下一小口，也可能在几天内让人肝脏坏死而亡，病死率高达70%以上。中国大陆近年就频频传出家庭误食毒菇死亡的消息，有的一家几口采了一锅野菇煮汤，结果祖孙3人先后不治身亡，连舔了汤汁的宠物猫狗都中毒毙命。还有户外运动达人误将剧毒蘑菇当成美食烹调，送医时全身发黑，肝肾衰竭离世，令人唏嘘。在台湾也发生过老人家误食绿赭菇出现幻觉，以为撞见传说中的魔神仔，被家人吓坏送医的案例。绿赭菇主要含迷幻成分 psilocybin， 会引起强烈幻视和自律神经失调，虽然不一定致命，但也相当危险。无论哪种毒菇，中毒发作往往很快，一般半小时到12小时内出现症状，严重者需肝脏移植或长期透析才能保命，解毒血清并没有。唯一的办法就是别吃别碰。一些传言说动物能吃，人就能吃，烹煮后毒性会消，都是错误致命的观念。食药署明确提醒大家，不采不食不送礼，避免毒菇伤人。而且就算是可食用的菇类，也要注意保存，新鲜食用。变质发霉的香菇、木耳一样可能产生致命毒素。稍后要介绍的第一名就是发霉食物产生的毒素。总之，大自然的香艳诱惑千万别乱尝，一时口腹之欲可能带来永远的遗憾。第4名，河豚鱼。俗话说拼死吃河豚，可见河豚的美味对老饕们有多大诱惑。然而你或许不知道，台湾其实禁止一般餐厅提供河豚料理，稍有不慎，这美味就可能变成夺命毒药。河豚鱼体内的河豚毒素是迄今已知自然界最强神经毒之一，毒性据估计比氰化钾强数百倍。它主要存在于河豚的肝脏、卵巢、肠胃等部位，就算微量进入血液，都能使人神经麻痹。中毒者先是嘴唇和四肢麻木，继而肌肉瘫痪，无法言语，最后因呼吸衰竭而窒息死亡。最可怕的是，这种毒素至今没有专门解药，只能靠呼吸器等支持撑过毒发时间。日本把吃河豚当艺术，严格训练持证厨师处理，但即便如此，每年也偶有中毒事故。而在台湾，由于缺乏完善的河豚执照制度，官方干脆禁绝河豚流通，禁止进口河豚鱼肉，市面上也不允许贩售河豚相关产品。然而仍有渔民会私下捕捞野生河豚，甚至黑市出售，导致时不时就冒出悲剧。根据食药署统计，光是最近10年，民国104年至113年，全国已通报6起河豚中毒事件，造成18人中毒，其中1人死亡。今年就有一起南投非法河豚生鱼骗案，8人尝鲜后中毒送医，1名老饕不幸身亡，引发社会哗然。要知道，一条普通河豚的毒素足以毒死30人以上，而且高温煮熟、日晒、腌制都无法破坏毒性。历史上更有以河豚毒汁作为谋杀的案例，可见其毒力惊人。那为什么还有人趋之若鹜？因为河豚肉质鲜美、Q 弹，据说吃过便无法忘怀，但再美的味道也抵不上生命的价值。其实河豚毒发作常常来不及抢救，很多人就是抱着应该不会中招吧的侥幸心理，结果成了无声统计数字。提醒各位，切勿私下购买或食用河豚，即使在合法餐厅品尝，也一定要确认厨师资质和来源。要享受美食，不用拿性命去赌，毕竟一餐河豚料理的风险可能是再也见不到明天的太阳。第3名，米酵菌酸变质淀粉中毒。听过餐桌上的隐形杀手吗？有一种毒素不存在于食材本身，而是出现在变质发酵的食物中。它无色无味，耐高温耐强酸，一旦产生1毫克就足以置人于死地。它就是米酵菌酸，最近几年食品中毒新闻里的高频词。2024年3月，台北市闹区一家知名餐馆宝林茶室爆发集体中毒事件，短短几天内有20多人用餐后出现呕吐、腹泻、黄疸等症状，其中5人不幸身亡，震惊社会。经检验，凶手正是米酵菌酸毒素。
原来该餐馆的果条、米粉等淀粉制品因存放不当被细菌污染，在发酵过程中产生了大量米酵菌酸。这种毒素主要由椰毒假单胞菌产生，常见于变质的淀粉类食物，例如泡发太久的干木耳、发酵变味的玉米面、腐坏的银耳根等。米酵菌酸的可怕之处在于，一旦食用，无药可救。它专攻人的肝脏和神经系统，潜伏期短则半小时，长也不超过2天。患者往往先觉得恶心、无力，很快出现呕吐、腹痛、水样腹泻，随后肝细胞大量坏死，引发急性肝衰竭，接着肾衰竭、休克、多重器官衰竭，死亡率超过50%。宝林茶室的重症患者无一例外都是肝衰竭合并其他器官损伤，医生束手无策，有人短短几天内从健康到离世，有如被死神点名，令人惋惜。其实类似的悲剧在邻近地区也发生过，比如有人把干木耳泡水2天才煮，结果全家中毒，7岁女童不幸牺牲。有人吃了放置过久发霉的凉皮，几小时内毒发身亡。科学家指出，米酵菌酸即使经100度高温煮沸或高压锅120摄氏度都无法分解，因此预防之道只能靠谨慎，不吃任何可疑变质的发酵食品。例如泡发的银耳、木耳务必当天吃完，超过时间就丢弃。米浆制品要新鲜，不要贪，方便吃隔夜或放太久的货。闻到酸臭味的粉条、粉丝绝不能入口。有专家称，米酵菌酸为餐桌上的生化武器，看不见摸不着，却致命非常。我们日常一定要多长个心眼，对隔夜饭菜、发酵食品保持警惕。千万记住，发酸发臭的食物再舍不得也立刻丢掉，不要因小失大，把魔鬼请上餐桌。第2名，河豚毒素、织球菌等100倍剧毒的生物毒素。在介绍第1名之前，还有一些毒性直逼死神的杀人食物必须提及。严格说，它们并非供人食用，而更像大自然的毒药库。首先是河豚毒素本身，虽然河豚鱼我们已列为第4名，但河豚毒素的毒性之强值得再敲响警钟。它的致死剂量仅 0.5 毫克左右，一条河豚内脏的毒素足可杀死数十人，其毒性比砒霜高数十倍乃至上百倍。幸运存活的中毒者回忆，发病时全身像被封住一样无法动弹，只能眼睁睁感觉生命流逝，太过恐怖。再来看看另一种少有人知却需警惕的毒——织球菌毒素。某些外观美丽的织球菌，又称粉包牛肝菌，误食后会产生剧烈溶血性毒素，使人红血球破裂、肝肾衰竭。中国有报道，曾有食菌爱好者一家3口误食织球菌中毒，结果2人惨死，存活者也落下残疾。还有被称为见血封喉的毒箭树树枝、箭毒蛙皮肤上的粘液等等。当然一般人不会去吃，但大自然中的这些剧毒物质都提醒我们，不是所有能吃的东西都安全。枪毒蛙毒液曾被原住民涂在箭头打猎，一点点就能放倒大型猎物。而一些剧毒植物的种子，如相思豆、蓖麻籽，含有致命毒蛋白，误食几粒就可能致命。所幸这类东西大多味道苦涩，人类一般不会当美食下咽。然后还有我们前面提过的龙葵碱发芽、马铃薯产生和黄曲毒素霉菌产生等等，也都是比砒霜毒上数十倍的猛货。可以说，大自然为生物演化出了各式各样的毒素武器，人类若不慎碰触，立刻从食物变成毒药。食安法将这些含剧毒成分的食材列为严格禁止项目，也是为了防止无知者误食造成无可挽回的悲剧。听完是不是觉得胆战心惊？不过别怕，我们平常只要在正规渠道购买食品，远离那些奇奇怪怪的野味偏方，大多数情况下还是安全的。切记，贪鲜尝新可以，前提是了解风险，别让一口美味变成一辈子的遗憾。第1名，黄曲毒素，发霉食物中的人类死神。现在揭晓冠军黄曲毒素，它被誉为人类死神，因为其毒性之强、隐蔽性之高，让全世界科学家都闻之色变。黄曲毒素是某些霉菌，如黄曲霉在发霉的食物上
产生的代谢物，常见于发霉的花生、玉米、坚果、谷物和发酵酱料中。别以为这只是长毛发酸那么简单，事实上黄曲毒素是目前已知最强的天然致癌物之一，也是剧毒的肝脏杀手。有多毒呢？实验发现它的急性毒性约是砒霜的68倍，氰化钾的10倍。换言之，砒霜在它面前都成了小巫见大巫。仅仅1毫克的黄曲毒素就可能让人罹患肝癌，而20毫克就足以直接毒死一个成年人。更恐怖的是，它无色无味，肉眼难以察觉，且耐高温高压，一般烹煮难以将其破坏。如果长期吃了含微量黄曲毒素的食物，可能过了好些年才爆发肝硬化、肝癌，那时早已追悔莫及。每年全世界因黄曲毒素诱发肝癌和中毒死亡的人数以数万计，特别在饮食保存不当的地区是头号隐形杀手。亚洲地区过去也发生过集体中毒，上世纪70年代，印度某地有一批发霉玉米流入市场，结果造成上百人急性黄曲毒素中毒丧命，史称黄曲梅毒事件。台湾民众也绝不能掉以轻心。我们日常生活中，花生、玉米、花生酱、腌豆腐、酱菜，甚至收水油制成的不法食品，都可能检出黄曲毒素的踪影。早年爆发的收油事件中，不肖业者用发霉劣质原料熬油，导致大量食品受到黄曲毒素污染，引发社会恐慌。政府为此订定严格标准，花生、玉米制品中黄曲毒素含量不得超过10几 ppb， 10亿分之一浓度，稍超标即需全数销毁。然而，我们家中储藏的食物，若因潮湿变质却没及时丢弃，仍可能吃下黄曲毒素。最典型的例子就是发苦的花生或瓜子，那往往是霉菌产毒的味道警报。还有长黑斑或发霉的甘蔗、米饭都可能富含毒素，吃了轻则恶心呕吐，重则肝衰竭。黄曲毒素因其毒性含隐蔽性，被冠以人类死神的称号，毫不夸张。幸好我们可以通过良好的饮食习惯来防范，存放食品保持干燥阴凉，发霉变质的坚决不吃。瓶罐酱料开封后留意保质期，对来路不明的廉价油、酱货提高警惕。只要多一分留意，死神就少一分机会。总而言之，第一名黄曲毒素告诉我们，日常最平凡的食物，一旦变质也可能暗藏杀机。它或许不像河豚那样引人注目，但杀人于无形才更加可怕。各位一定要将这位隐形杀手牢记心中，别让他有可乘之机。看完这10大禁忌食物，是不是觉得背脊发凉？其实无需过度恐慌，只要我们谨慎挑选食材，遵守食品安全，大多可以远离这些灾祸。在追求美食时，多一份敬畏和理性，别去触碰那些被明令禁止的危险食物，也不要轻信偏方，冒险尝试。生命诚可贵，舌尖欲望须有度。希望大家在满足口腹之欲的同时，都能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。记住了，以上这些美味的毒药，千万别乱吃，否则吃过3个不出事，真的只能算你命大。愿我们都远离病从口入的悲剧，享受安全美好的饮食人生。安全第一，健康至上。